万圣节快乐！今天我们要用一款饼干面糊制作2款造型，食谱在影片说明栏及影片最后面哦。首先敲1颗鸡蛋，将蛋打散，称27克，加5克的动物鲜奶油，可以换牛奶，只是奶味会比较淡。搅均匀，无椰奶油56克，切小块。奶油需要事先回软至手指压回凹陷的软硬度。砂糖44克，不建议减糖，会影响口感。一点点盐巴，稍微搅均匀再开机器。混匀即可，不需要打发。加入牛奶蛋液，必须分3次加，液体要常温的。每次都要搅均匀，再加下一次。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点赞、留言、分享，并将影片安利给你的朋友。将盆底跟盆边的刮起来，跟中间的混均匀。混匀即可，不需要打发。将搅拌头整理干净。低筋面粉80克，加可可粉2克。过筛。混均匀。没有看到粉就可以了。准备一个挤花袋，冷藏20分钟后再操作。软化的奶油一点点，这分量没有包含在食谱内，用餐巾纸或者刷子都可以，在不粘的烤盘上涂上薄薄的一层。少许中筋或是高筋面粉，用刮板的侧边沾一点点，在烤盘上做记号。中间的间隔距离要抓大一点。这是杏仁，放在饼干的前端。送入事先预热好的烤箱，放在烤箱中层170度烤12至16分钟。每台烤箱的熔温不同，需要自行判断调整。出炉，将饼干移到盘子上。等烤盘稍微冷却后，重复刚才的步骤。将剩余的饼团全部制作并烤焙完成。
这是在网络上买的现成眼珠糖，你也可以用糖霜或是巧克力自己做，用融化的非条纹白巧克力或是糖霜粘上去。接着随性的系上绷带，烤好后，杏仁跟饼干是分离的，要用非条纹的黑巧克力粘起来。把全部都粘好就完成啦。马上开始享用，这款饼干非常酥香，是我最近的心头好。来根手指头，万圣节快乐！